粉丝问难言，天天看美女，难道不打吗？严哥，你只看小姐姐不打吗？真的忍住。刚好这段时间可以先去把严哥给的黑卡偷了，趁附近还没来人，民以食为天，先把黑门吃了，再看看刚开这个黑门会有什么好东西。你说话注意点呀，亲，你以为是那个你呀？